1971年10月25号，第26届联合国大会以压倒多数通过恢复中华人民共和国在联合国合法席位的提案。中国重返联合国大家庭，令世界和平与发展事业增加了一支值得信赖和依靠的中坚力量。50年来，中国的发展取得巨大成就，在国际事务中发挥着越来越大作用，为世界和平与发展做出重要贡献。为纪念这一重要历史事件，中方已经举办多种形式的活动。外交部宣布，下周一将在北京举行中华人民共和国恢复联合国合法席位50周年纪念会议，国家主席习近平将出席会议并发表重要讲话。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在周五的记者会上介绍，为回顾新中国同联合国携手同行的光辉历程，总结中国参与全球治理改革和建设的宝贵经验，开启中国同联合国合作的新征程，中国将举行中国恢复联合国合法席位50周年纪念会议，国家主席习近平主席将出席会议并发表重要讲话。国内有关方面的代表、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各国驻华使节、国际组织驻华代表等将应邀在现场或以视频方式参会。50年来，中国始终高举多边主义旗帜，坚定维护以联合国为核心的国际体系，维护以国际法为基础的国际秩序，维护联合国在国际事务中的核心作用。中国常驻联合国代表张军大使周四也在中外媒体吹风会上表示，中华人民共和国恢复联合国合法席位50周年，这对中国和联合国都具有特殊意义。张军强调，50周年将中国与联合国的合作带上新的起点，面向未来。我们将坚定维护多边主义，捍卫联合国宪章宗旨原则，支持联合国发挥更大作用。我们将深入参与全球发展合作，落实习近平主席提出的全球发展倡议，同各国分享中国的发展机遇，为落实2030年议程、实现共同发展做出新的贡献。我们同各国团结合作，共同应对新冠肺炎、气候变化等全球挑战，让我们的世界更加安全、绿色和美丽。我们将发挥作为大国的独特作用，维护公平正义，履行应尽职责，推动政治外交解决争端，反对霸权霸凌行径，让联合国沿着正确的方向发展。现在呢，全球治理是中国现在对外政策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领域也是中国自身发展强大以后对世界这个做出贡献的最重要的领域之一从联合国机制来说它提供了一个平台中国来要利用好这么一个为人类做出更大贡献的这么一个机制。外交部周五还发布中国联合国合作立场文件，展现了50年来中国对联合国各领域工作做出的突出贡献，就维护多边主义、促进全球发展、团结抗击疫情等重要国际问题阐述中方立场和主张。立场文件指出，中国始终高举多边主义的旗帜，践行真正的多边主义，坚持国际上的事由大家商量着办，世界前途命运由各国共同掌握，坚决反对单边主义、保护主义和霸凌行径，坚决反对搞集团政治、小圈子等形形色色的伪多边主义，推动全球治理体系朝着更加公正合理的方向发展。中国将继续践行真正的多边主义，坚持做世界和平的建设者、全球发展的贡献者、国际秩序的维护者、公共产品的提供者，为捍卫人类发展进步的共同利益担当尽责，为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而不懈努力。1971年10月25日，第26届联大对恢复中国合法权利的提案举行表决，以76票赞成、35票反对、17票弃权的压倒多数，通过2758号决议，宣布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的代表是中国在联合国组织的唯一合法代表。中华人民共和国是安全理事会5个常任理事国之一，中华人民共和国的5星红旗第一次在联合国升起。恢复中华人民共和国在联合国的合法席位是新中国外交史上的重大事件，也揭开了中国外交史的新篇章。从此，联合国成为中国与世界各国良性互动、对话合作的重要平台，成为中国开展全方位多边外交的重要舞台。50年来，中国始终维护和践行真正的多边主义，始终恪守联合国宪章的宗旨和原则，始终维护以联合国为核心的国际体系和以国际法为基础的国际秩序，在全球范围赢得广泛赞誉。国力越来越强了，而且中国也不同于西方那些国家因为他们的很多的对外政策、全球治理的考虑的角度首先可能是他们自身的利益那么在中国来说现在
有更宏观的世界眼光和人类历史的一个站位啊。所以呢，从政策上来说，从经济、政治、文化各个角度来说，我们对中国在全球治理当中发挥越来越大的作用啊，应该是有很好的期待。根据日本防卫省统合幕僚监部公布的信息，中俄海军联合编队目前已经抵达东京都正南方向的海域，期间还进行了直升机起降活动。从地图上来看，这次中俄联合巡航有何玄机？美国加紧针对中国搞小圈子政治，AUKUS 已经引发东盟和新西兰强烈不满。北约又超越其地理范畴，声称要制定10年战略应对中国崛起。但蹊跷的是，北约防长们尚未讨论，秘书长就提前剧透。而法国方面呢，早就反对，认为北约应该优先处理欧洲事务。中俄海军联合编队周一穿越连接日本海与北太平洋的重要航道金青海峡之后，日本防卫省统合幕僚监部称，编队转弯南下，在日本列岛外海东侧航行，线路估计为绕岛。周三，日本海上自卫队发消息称，当天凌晨1点，在千叶县费崎以东约130公里处确认中俄海军编队正向南航行。周四凌晨4点，中俄编队已经抵达小笠原群岛的须美寿岛和鸟岛之间海域，向西航行。深圳卫视注意到，相关海域位于日本东京都正南方，距离杭州湾正东方向约1700公里。随后，日本海自发消息称，确认在须美寿岛西南方向约50至100公里的海域范围，中国海军一艘054A 型护卫舰和俄罗斯一艘20380型护卫舰分别进行了舰载直升机起降活动，分别为中国海军的卡28直升机与俄罗斯海军的卡27直升机。日方陆续派出第2航空队 P3C 巡逻机、第45扫海队出岛号扫雷艇、第6护卫队商务号驱逐舰及第11护卫队高波驱逐舰进行跟踪监视，同时还紧急起飞战斗机应对中俄海军舰载直升机起降活动。日本防卫省通报称，中俄未出现针对自卫队的危险行动，但中俄两国军舰一同在太平洋大范围活动实属罕见。日方加强警戒的同时，正在分析意图。大家知道这个，美军一直在打着这个航行自由的旗号，在这个中俄的这个周边进行军事活动，以此来就是激化地区矛盾。中俄这个在这个公海的这种联合巡航行动呢，实际上也是在有效的反运用这个航行自由权这个工具，是应该是以其人之道反治其人之身，未来很可能会进一步的常态化。对于中俄联合编队此次穿越的金青海峡，有日本媒体指出，这个海峡位于日本北海道与本州岛之间，最宽处不到20公里，最窄处只有18.7公里。原本日本可以将其划为领海，但这样一来，根据无核3原则，搭载核武器的美军核潜艇也不得通航。因此，为了让1960年签署的美日安保条约继续生效，日本将5处海峡的中间部分划为公海。但有国际法学者认为，金青海峡联系的日本海和太平洋都是公海，按照联合国海洋法公约，日本无权将金青海峡据为己有。观察指出，随着国际格局的改变，这些原本日本有意无意留给美国的后门逐渐变得尴尬。中国海军走向蓝海已经是大势所趋。今年8月，美国海岸警卫队就拍摄到，此次穿越金青海峡的055型万吨大驱南昌舰出现在北太平洋的阿留申群岛、阿拉斯加海域。同时出现的还有包括052D 型导弹驱逐舰贵阳舰、综合补给舰可可西里湖舰以及一艘815A 型电子情报侦察舰。而周四和周五一连2天，北约在比利时首都布鲁塞尔举行疫情以来的首次线下防长会议，美国防长奥斯汀参加会议。路透社称，北约重申其核心目标是在日益关注中国的情况下威慑俄罗斯，除通过名为欧洲大西洋地区威慑和防御概念的遏制俄罗斯计划外，还将讨论准备应对中国崛起。北约秘书长斯图尔滕贝格本周在接受英国金融时报采访时表示，北约将大幅扩大目标范围。他还无理指责中国的网络能力、新兴技术和武器装备对欧洲的安全造成影响。
智库机构美国布鲁金斯学会外交政策项目主任琼斯认为，北约将其战略重心延伸至中国，意在拉近与美国的立场，拓展对美国的合作空间。但这也意味着北大西洋公约组织自1949年成立以来，首次脱离其名称中的地理范畴，也首次将自己置于两线作战的风险。北约在近几年，它虽然说还在扩员，但是这个北约从它的战略方向上，它未来怎么样发展，它围绕这些问题已经产生了一系列的争论。它通过夸大中国的威胁，通过这种恶意的散播各方面的中国威胁论，来这个试图来凝聚北约内部已经涣散的军心。还有另外一个因素呢，就是美国在背后的推动。美国也在希望重新的把北约的这个主导方向或者主导的目标定位成这个服务于对华遏制，服务于这个中美竞争。不过，美国《华尔街日报》刊文指出，有迹象显示，无论是对俄还是对华，美欧的立场并不一致。2019年，法国总统马克龙曾愤怒地宣布北约已经脑死亡，并宣布中国不应该是北约的优先事项，北约应将有限的精力用于欧洲。周四，俄罗斯总统普京在索契举行的瓦尔代国际辩论俱乐部年会上，回答关于北约将俄罗斯和中国视为一个统一的威胁，中俄是否应该结盟给予回应的问题时表示，与北约不同，俄中的友好关系是互利的，不和任何国家敌对。普京还表示，俄罗斯和中国之间不存在封闭的军事集团，也没有建立军事同盟的想法，所有关于这方面的猜测都是没有根据的。周五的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发言人汪文斌对普京总统高度评价中俄关系表示赞赏。他强调，20年来，在中俄两国元首的擘画引领下，双方始终坚持在不结盟、不对抗、不针对第三国的基础上，发展长期睦邻友好和互利合作关系，树立了新型国际关系的典范。中俄两国不是盟友，胜似盟友。世界是各国人民的世界，世界面临的困难和挑战，需要各国人民携手应对。要开放，不要封闭；要合作，不要对抗；要共赢，不要独占。这是大势所趋，人心所向。值得警惕的是，美国拉拢盟友在中国周边搞小圈子外交愈演愈烈。英国国防参谋长卡特周二在智库机构新美国安全中心的会议上称，刚刚成立的美英澳 AUKUS 未来可能包含日本，甚至五眼联盟等国家，但澳大利亚方面紧急灭火。该国媒体引述外交人士的话称，现阶段 AUKUS 没有扩容的计划。英国方面的这个表态实际上是就是一厢情愿的。我个人不太认为说这个 AUKUS 这样的一种机制能够被扩展到在近期内扩展到日本和其他的这个盎格鲁撒克逊的这个成员。这次向澳大利亚转让呢，实际上也是就是继这个美英这个核潜艇技术转让之后的一个重大的又一次重大的战略让步。但是为什么说它这个 AUKUS 是一个盟中之盟呢？就是因为短期内呢，就是虽然说日本是当然包括韩国、印度啊等等，他们都希望这个获得核潜艇，但是从可预见的未来呢，是美国不太可能向这些国家转让这个核潜艇的制造技术。汪文斌周五强调，美英澳 AUKUS 的盎格鲁撒克逊小圈子是典型的军事集团，直白地告诉人们，三国所信奉的规则仍旧是弱肉强食的丛林规则。美英出于地缘政治和经济实力双重考虑，向澳出口核潜艇，为此不惜违背不扩散核武器条约的目的和宗旨，制造核材料、核技术扩散风险，对国际核不扩散体系造成巨大冲击。这充分说明，三国是不守规则、破坏规则的代表，对地区和平与安全所构成的威胁，不是三国想否认就能否认得掉的。我注意到，在地区国家和国际社会的一片质疑和反对声当中，美英澳不得不就三边安全伙伴关系做出辩解，但三国的解释苍白无力，根本无法回应地区国家和国际社会的关切。三国的上述合作也必然损害东南亚无核武器区建设，尊重东盟中心地位从何谈起？澳大利亚获得核潜艇呢，它不光是增强了对这个中国的威胁，它同时对它的
最近的2个邻国，印尼和马来西亚也是一种重要的威胁。所以说，这个印尼和马来西亚在积极的推动，在东盟内部要形成一种共识，对这种奥库斯这种可能破坏地区战略稳定的举措，要加以戒备，要加以这个反制。从总体上来看呢，就是东盟或者东南亚国家希望这个地区维持一个总体的稳定和这个合作的格局。这个反对因为私利而组成的小圈子。美国总统拜登周四在一档电视节目中宣称，美国承诺保卫台湾。对于这一公然违反中美3个联合公报的言论，外界质疑拜登又口误了。拜登官员也不得不出来紧急降温，称美国对台政策没有改变。中方周五对此回应表示，在涉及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等核心利益问题上，没有任何妥协退让余地，任何人不要站在14亿中国人民的对立面。Can you vow to protect Taiwan? Yes and yes. So are you saying that the United States would come to Taiwan's defense if China attacked? Yes, we have a commitment. 节目中，拜登还吹嘘美国拥有历史上最强大的军队，并称自己不想和中国冷战，但美国也绝不会退让哪怕一步，或是改变自己的任何观点。拜登涉台言论严重违反中美3个联合公报，随即引发舆论高度质疑。除 CNN 之外，福克斯新闻网、路透社、法新社、美国政治新闻网和英国卫报都不约而同地在报道中指出，拜登这一言论的立场和美国一贯对台战略模糊政策背道而驰。事后，白宫紧急出面灭火，就拜登的言论向多家媒体作出澄清。CNN 援引一名白宫官员的话称，拜登的涉台言论中没有宣布任何政策改变，美国政府的对台政策也没有改变。法新社则注意到，白宫的这一次澄清和8月拜登那次说错话后如出一辙。拜登当时在接受美国广播公司采访时，试图为自己做出的阿富汗撤军决定辩护，坚称台湾和阿富汗不一样，强调美国一向信守诺言，并援引北大西洋公约第5条款有关集体防御的承诺，声称美国会在盟友受到入侵时做出反应。随后，美国官员便出面紧急为言论降温，称美国对台政策没有改变。拜登似乎是把台湾和其他与美国有明确防御承诺的国家混为一谈，总统只是说错话了。对于美国领导人突然宣称会为保卫台湾而对抗中国大陆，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表示，在涉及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等核心利益问题上，中方没有任何妥协退让余地。不要站在14亿中国人民的对立面。我们敦促美方切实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3个联合公报的规定，在台湾问题上谨言慎行，不向台独分裂势力发出任何错误信号，以免严重损害中美关系和台海和平稳定。国台办发言人马晓光周五也对此表示，台湾问题纯属中国内政，不容任何外来干涉。祖国完全统一的历史任务一定要实现，也一定能够实现。民进党当局出卖中华民族利益和岛内民众福祉，勾结外部势力谋独的企图不会得逞。相关话题来连线推评论员管瑶。管先生您好。美国总统周四在市政厅会议上就所谓协防台湾问题做出肯定表态，引发舆论关注。您对此如何看？好的，主持人。那么我注意到在拜登做出相关表态之后呢，白宫方面已经展开了灭火行动。白宫发言人面对媒体查询时，他强调，美国总统的市政厅讲话没有宣布任何的政策变化，美方涉台政策呢并无改变调整。他的原文表述是 There is no change in our policy。当然了，对记者有关拜登是否再次讲错话的这个追问，白宫发言人呢没有回答。2个月前，拜登的涉台表述是被普遍认定说走嘴、讲错话。那么当时呢，面对记者的提问，拜登拿所谓的北约第5条款，也就是所谓集体防御来说事儿。他说完了北约盟友，拜登又声称说美国对日本、韩国和台湾也都一样。但是呢，他补的这一句涉台表述捅了马蜂窝，甚至呢，在美国舆论学界都是一片哗然。那么知名的战略学者葛莱仪女士呢，当时就曾经公开批评拜登涉台明显的错误表述，令人遗憾，也与属下这个官员印太事务协调员坎贝尔的声明呢说法是不同调的。那么这一次呢，我也可以断言，拜登这一次他的涉台表态一定也会再次被贴上错误表述的这个同样的标签。
当然呢，我们也可以厘清还原拜登再度失言他的这个真实场景与语境。一定程度上呢，这也是所谓中方高超音速导弹试验假新闻传播效应的一个再投射。中国外交部呢这几天连续回应，那今天呢，发言人汪文斌还在讲，中方发射的是航天器，是在进行常规的试验。但是呢，英国金融时报开了头，那么美国政客就炸了锅。明明权威专家判定英报这个所谓的猛料故事，它的每个方面都令人怀疑，但是呢，美国就是有政治势力在宁愿假戏真做。驻华大使提名人伯恩斯周三上午国会来听证，那么参议员都在拿子虚乌有的中方高超音速导弹搞预设立场的提问。那今天呢，《纽约邮报》甚至爆料说，反华参议员格拉汉姆他已致信五角大楼，要求召开所谓的绝密听证会。那么这就难怪拜登昨天在市政厅会议上，在面对公众时也会有在场的参与者拿所谓的高超音速导弹这个假料来说事儿、来提问，是称中国军力如此强大，那么美方会不会仍然致力保护台湾呢？拜登对此的回答是2个 yes。之后呢，会议主持人 CNN 的主播库珀就所谓协防再度提问时拜登也再次肯定回答，声称美国有所谓的承诺。拜登的这2处涉台表述呢，被会议的主办方 CNN 判定有所谓改变涉台战略模糊既定政策的这个嫌疑。那么这也是呢，白宫方面再度灭火它的原因所在。那么白宫方面为什么要灭火？拜登在市政厅对话中再度重申无意与中国打新冷战，您对此表态如何分析呢？白宫为什么要紧急灭火呢？因为台湾问题兹事体大，那么一旦发生不可控的场景，就可能会带来地动山摇的最严重的态势。近来台海局势有逐渐走高之势。那我也注意到，美国一些个重量级人士呢，最近也在就此密集的在发声警告。曾经主管东亚事务的前助理国务卿董云长，昨天在《纽约时报》就撰文分析说，虽然拜登政府会继续在台湾问题上施压，但是呢，我们必须认识到美方那么改变中国做法的这个能力可以说是微不足道的。美国外交关系委员会主席哈斯在洛杉矶时报发表的这个署名评论就更加直白了。哈斯就声称说，中美关系走向将会定义塑造我们这个时代，而决定中美关系能否走好的一个关键就在于两国能否在台湾问题上避免直接的军事冲突。所以哈斯强调说，美方要维系同全球第2大经济体的关系，要寻求在气候变化、国际健康、核不扩散议程上的中方合作。那么美国在台湾问题上绝对不能胡来。他的原文表述是 The U.S. does not have a free hand with Taiwan。 那么按照哈斯这位外交权威人士的标准来看，拜登的所谓协防表态就是最典型的胡来举动。拜登昨天也声称 I don't want a cold war with China， 我不想和中国打一场冷战。那么这是美国总统继上月在联大舞台表态美方无意新冷战，直接回应联合国秘书长的这个关切忧虑之后，他再度呢就中美关系来发声。当然了，拜登也再次强调说，美国不会后退，俄罗斯、中国以及整个世界都会了解美国拥有史上最强的军队。那么既然美国军力史上最强，那为什么所谓高超音速武器试射的这个假消息会在美国政坛乃至军界闹出这么大的动静呢？在我看来，对拜登所谓的协防胡言最慌乱的，其实不仅仅是白宫，那么一定会是五角大楼。那之前呢，兰德公司它应五角大楼之约所做的兵棋推演，美方所谓军事介入协防台湾的这个战局结果都是惨败。此前在特朗普任内，当判定中美关系紧张到足以引发战略误判时美军参联会议主席米利曾经2度致电中国军方来交底，强调美军无意对华开战。难道拜登是要见证参联会主席再度拿起电话来寻求和李将军来进行紧急沟通吗？美英澳奥库斯协议也是区内国家，尤其是东盟国家的关注焦点。澳大利亚及英国军界人士昨天均高调回应称，所谓关切纯属过滤，奥库斯协议不会威胁和平。您对此如何解读？英澳的官方表态是在昨天举行的5国防卫安排，也就是所谓的 FPDA 会议上进行的。那么
FPDA 这5国呢，除了英国和澳大利亚，还包括新西兰、马来西亚、新加坡。那么他们呢都是英联邦成员国。FPDA 国呢是半世纪前建立的一个松散的安全同盟。那么成员国呢来彼此磋商安全议题。那我们也知道，在所谓的 AUKUS 出来之后，国际社会对此表达高度关切。那么其中呢，又以马来西亚、印尼等等东南亚国家反应最为强烈。印尼总统呢，甚至因此直接取消了和澳大利亚总理的预定会面。那我个人梳理，东南亚国家对 AUKUS 它的忧虑和关切主要集中在这2方面：其一，加剧地区的紧张局势；那么其二，就是担忧地区的军备竞赛会再度升级。那么在月初美军主力核潜艇南海神秘撞上事件呢发生之后，东南亚国家呢实际上又添了新愁，类似核潜艇的事故如何来避免？会不会给区内的这个海洋环境带来不可逆的重大伤害呢？所以就此而言，昨天的这个 FPDA 部长级的会议也是英澳他们作为当事国来直面东南亚国家合理安全关切的一个平台。那么英澳的表态能够打消疑虑吗？回答当然是 no， 而且是一个加大号的 no。澳大利亚防长道顿呢，他睁眼说瞎话，强调 AUKUS 它不是安全联盟，也不是安全条约。澳大利亚核潜艇引进的是核反应堆，不是核武器。而英国陆军事务部长叫詹姆斯·赫佩，他甚至呢倒打一耙，抛出所谓的过滤说，声称英方与所谓 FPDA 成员国的友谊没有丝毫的削减。如此睁眼说瞎话，相信东南亚国家自有判断。如果 AUKUS 3国，尤其是美国，他们在安全问题上回应东南亚的关切，能够拿出一丝一毫的诚意，那么当务之急就是尽快交代美国撞伤核潜艇的真实情况，他们不能再瞎忽悠了。好的，也谢谢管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您的观点，谢谢。欧洲议会周4通过涉台报告，大肆鼓吹升级所谓欧台关系。全国人大外事委员会、全国政协外事委员会、外交部、国台办、中国驻欧盟使团相继表达严正谴责和坚决反对，指责该报告将严重损害中欧关系的政治互信和相互交往基础。所谓欧盟与台湾政治关系与合作报告提出，台湾是欧盟在印太地区的所谓重要伙伴和民主盟友。欧盟台湾双边投资协定是未来合作的核心特征，以及欧盟必须采取更多措施解决台海紧张关系，并保护台湾民主。欧洲议会声称，将在欧盟一个中国政策的指导下，与台湾建立更密切的关系，同时就台海两岸的持续紧张局势发出警告。报告还建议将欧洲驻台经贸办事处更名为所谓欧盟驻台湾办事处。德国媒体援引报告起草人瑞典籍欧洲议员魏莫斯的话宣称，欧洲议会关于所谓欧台关系的首份报告表明，欧盟准备升级与台湾的关系。观察指出，从欧盟的角度来说，台湾牌成为人权牌之后，又一用来遏制中国的手段。欧洲议会本身就是一个虚幻的架构它没有实质性的一个政府的机制在那边，所以他通过的这样的一个报告，纯粹就是要干涉中国内政。对于欧洲议会的列行，全国人大外事委员会、全国政协外事委员会、外交部、国台办、中国驻欧盟使团周4罕见连续发表讲话或声明进行严厉谴责，敦促欧盟有关机构谨言慎行，不要随风起舞，不要玩火，不以任何形式损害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不向台独分裂势力发出错误信号，恪守一个中国原则。欧洲议会应立即停止损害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的言行，停止挑衅和对抗。我们正告有关方面，不要低估中国人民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坚强决心、坚定意志、强大能力。观察指出，中方大阵仗严正表态，是向外界传递清晰的政治信号。台湾问题攸关中国核心利益，中国在涉台问题上绝不会妥协和让步，而台当局勾连外部势力谋独，注定失败。值得关注的是，相较以往，台当局与欧洲一些小国的交往日趋密切。为了增加与大陆对抗的筹码，蔡英文和民进党正处心积虑营造欧洲挺台的氛围。台外事部门负责人吴钊燮将在近期窜访斯洛伐克和捷克。
对此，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在周五的记者会上表示，中方坚决反对建交国同台湾地区开展任何形式的官方往来，并正密切关注有关人员窜访动向。汪文斌重申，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中国维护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决心坚定不移。我们将采取正当和必要措施，坚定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任何人都不要对此心存幻想。欧洲一而再再而三的不听从中国政府的劝告和警告，干涉中国的内政，干涉台湾事务，那么最后只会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我相信中国政府一定会采取一些坚定的反制措施，不仅要抗议，而且要对欧洲议会主张推动所谓的欧洲和台湾政治关系发展的一些议员做出严厉的制裁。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您好，欧洲议会以压倒性高票通过所谓欧盟台湾政治关系与合作报告，呼吁欧盟全面提升与台湾的关系。您对此如何解读呢？在我的印象中，这是欧洲议会破天荒的以决议案的方式干涉中国内政，介入台湾事务，而且是全面性的干预与介入，包括政治上鼓励欧盟及会员国与台湾进行最高层级的官方互动，经济上要求欧盟启动与台湾的投资协定谈判，军事上指责中国大陆军机的绕台巡航，以及在外事领域支持台湾以观察员身份全面加入所有的国际组织等等。而且尤其让人无法容忍的是，欧洲议会还要求欧盟执委会将目前的欧盟派驻台北的经贸办事处更名为欧盟驻台湾办事处。众所周知，连当今的世界头号霸主美国都不得不有所顾忌，不敢在台湾问题上表现得如此极端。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欧洲议会为什么还会通过这样一份非常偏激、非常极端的报告呢？我个人认为，这背后的重要原因之一，恰恰就是因为欧洲议会通过的类似决议和报告往往不具有法律效力，对欧盟并没有约束力，欧盟完全可以置之不理。也就是说，欧洲议会通过这份报告的主要用意，其实是为了表达自己的政治立场，甚至是发泄自己的政治情绪。所以正是因为不用负责任，而且又能搏出位，他们才会放纵自己的性子，往极端方向狂奔。然而，欧洲议会在台湾问题上的暴走狂奔，势必会引起中方的强烈反弹，进一步破坏中俄关系的大氛围，并对接下来的中俄关系带来难以修复的创伤。同时，由于欧洲议会的极端行为已经把自己逼进了死胡同，使得自己在中俄关系上已经很难有转圜的空间，这就势必会让接下来的中俄全面投资协定过关的希望变得更加渺茫。那么这也就意味着，我们还真不能够忽视了欧洲议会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负面影响。那对于岛内民进党当局发表声明，对欧洲议会通过有台报告表示高度欢迎与诚挚感谢，并深信该报告将为未来台湾与欧盟提升双边关系奠定新的里程碑一事，您又是如何看？我认为这份欧盟台湾政治关系与合作报告的出台，以及中欧关系走到今天这样一种地步，的确是蔡英文当局处心积虑挑拨离间与挖墙脚的结果。而在成功地巩固了跟美日等国家的关系之后，蔡英文当局又把目光盯上了欧盟。这个一是因为欧盟长期以来跟中国大陆的关系相当友好，蔡英文当局认为离间中欧关系对中国大陆的伤害是最大的；二是因为欧洲本来就是西方意识形态的发源地，蔡英文当局认为容易获得他们的同情与认同；三是因为欧盟内部有着27个成员国，一旦把欧盟拖进了台海局势的浑水当中，将会在世界范围内形成所谓的羊群效应。而在撬动欧盟方面，蔡英文当局也的确是想出了不少旁门左道，包括一是避过欧盟的行政部门，直接从欧盟以及欧盟各个成员国的议会下手，因为议会机构在意识形态上往往比较激进，甚至是比较极端的，比较容易上手。
二是避过欧盟内部跟中国保持友好关系的德国、法国、意大利等大国，从欧盟中的小国，尤其是中东欧小国着手，因为这些曾经遭受苏联控制的中东欧小国，在意识形态上也是比较激进的。这就是近年来立陶宛、捷克与斯洛伐克等国家会表现得相当亲台的原因。三是避过欧盟内各个国家的中央政府，直接跟这些国家地方政府打交道，并且通过经济手段来做敲门砖，因为这样做在政治上相对不太敏感，不太会引起中国大陆的注意。那么值得注意的是，当前在对华政策与台湾问题上，欧盟内的大国与欧盟内的小国，欧洲议会与欧洲行政部门，以及欧洲各国议会与行政部门之间，还有相当多欧盟国家中的中央政府与地方政府之间，都已经出现了裂痕，甚至是出现了分道扬镳的现象。这也就间接证明，蔡英文当局这种鸭子划水式的做法，的确是在一定程度上达到了其不可告人的目的。那对于中国全国人大外事委员会、全国政协外事委员会、外交部、国台办、中国驻欧盟使团纷纷以正式声明或新闻发言的方式谴责了欧洲议会通过的欧盟台湾政治关系与合作报告一事，你又是如何看？确实，针对欧洲议会通过的欧盟台湾政治关系与合作报告，中国5大部门不仅集体发声谴责，而且使用的措辞可谓是空前的严厉。这就说明中方不仅认清了这件事情性质的严重性，而且想要阻止这件事情的后续效应与负面影响进一步扩大。大家知道，70多年以来，台湾的真正后台老板，或者说敢于公开站出来支持台湾的国家只有一个，那就是当今世界头号霸主美国。包括日本在内的其他国家，即使内心里面有这个想法，也不敢公然做出头鸟，只能在私底下暗中支持。而欧洲国家则在台湾问题上基本上处于了观望状态。假如欧洲议会通过的这份报告真的变成了欧盟的对台政策，那就意味着台湾问题已经有中美之间的问题，进一步扩散为了中欧，或者说中国与欧盟27个成员国之间的问题。这将使得台湾问题出现不可逆转的国际化趋势。未来在涉台问题上，中国大陆要面对的将不仅仅是美国，还得被迫多面印证，面对欧盟的干预。在这种情况下，中方5大部门罕见同时发声谴责欧洲议会，不仅仅是为了警告欧洲议会，也是为了警告欧盟执行机构，不得将欧洲议会的决议转化为具体的对台政策。只有这样，才能够刹住台湾问题进一步欧盟化，甚至是进一步国际化的歪风邪气。好的，也谢谢刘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您的观点，谢谢。今年2月起，民进党当局就声称要对岛内根本法律动刀，引发两岸关注。随后，民进党相关修法小组成立，推进相关议程。周四，民进党方面宣布了达成的所谓修法草案版本，其中就包括将选举权与被选举权下修到18岁，降低修改岛内根本法律门槛等内容。对此，国台办周五指出，坚决反对任何形式的修宪谋独行径，包括降低门槛为谋独打开方便之门。民进党当局持续操弄所谓修宪议题，其政治算计和险恶用心昭然若揭。广大台湾同胞也要高度警惕，自觉反对和抵制各种形式的修宪谋独行径。民进党方面的所谓修法小组周四召开最后一次全体大会后，宣布达成6项共识：废除考试部门，职权归属行政部门；废除监察部门，职权归属立法机构；于立法机构设立独立行使职权的人权委员会与审计委员会；将选举权和被选举权下修到18岁；缩短新就任领导人交接期，缩减看守期；降低修改岛内根本法律的门槛等。草案版本周五送立法机构民进党党团会议讨论，提交下周3民进党中执会确认。民进党秘书长林锡耀以及修法小组发言人林飞帆等人还解释称，由于修改岛内根本法律门槛很高，必须要跟岛内其他党派合作，所以此次修法是提出社会具有共识的条文内容。
针对民进党确立6点修法方向，国台办发言人马晓光周五明确指出，我们坚决反对任何形式的修宪谋独行径，包括降低门槛为谋独打开方便之门、夹带偷渡谋独议题等，挑头分子必将受到法律的严惩。马晓光指出，民进党当局无视广大台湾同胞的民生福祉和对两岸关系和平稳定的期盼，持续操弄修宪议题，其政治算计和险恶用心昭然若揭。岛内所有负责任的政党和有识之士都应识破民进党当局的阴谋，以实际行动维护台海和平稳定与台湾民众福祉。广大台湾同胞也要高度警惕，自觉反对和抵制各种形式的修宪谋独行径。外界注意到，岛内今年2月就传出台立法机构即将启动修改根本法律程序的消息。3月，民进党成立所谓修法小组，并随即举行第1次大会。5月因受疫情影响暂停开会，直到8月底恢复开会，加速推动相关程序。上周3，该修法小组召开第2次大会，主要是针对先前小组会议相关决议与条文进行全体讨论，这才取得了将选举权和被选举权下修到18岁、降低修法门槛等所谓的共识。北京联合大学台湾研究院副院长李振广对深圳卫视表示，民进党当局妄图实现将选举权与被选举权下修到18岁，有着非常明确的政治算计。在蔡当局看来，一群在去中国化、台独史观教育下成长起来的岛内年轻一代，很容易被拉拢。实际上，大家也看到，就是经过这5、6年的民进党的这种执政，特别是到了现在，许多台湾老百姓感觉到民进党执政是很差的。那么，民进党在2024年或者以后，他会面临很大的压力，许多选民会抛弃他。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他就需要把更多的年轻人拉进来，因为年轻人好忽悠，很容易跟着民进党走。那么这样的话，就增加了民进党在未来选举中的那种保险系数，这就是他私心所在。他想长期执政，就是要拉拢年轻人。深圳卫视注意到，蔡英文在去年5月20日第2任就职演说中就丢出修改根本法律议题，于是岛内部分激进台独分子紧随其后，要求将国家统一这一重要的字样进行删改。不料一时激起千层浪，民进党方面提案者民代蔡意瑜等人最终主动撤案。台立法机构民进党团总召人柯建明也解释称，该草案事先未与党团讨论，并非民进党党版。当时台媒就分析，从蔡意瑜主动撤案的动作来看，意味着此次牵动法理台独的修法动作，已让民进党当局面临两岸关系更为紧绷的处境，因而在内部压力下不得不主动撤案，避免成为麻烦制造者。针对周4民进党提交的修法草案，台立法机构中国国民党团总召费鸿泰直言，降低门槛免谈。费鸿泰指，国民党内预计下周进行修法议题的讨论，目前还没有决定是否要提党版或与其他党派合作，但将透过智库邀一些学者交换意见。因为台湾地区所谓的这个修宪呢，如果说一旦降低门槛，那么实际上就等于打开了潘多拉的盒子。之所以现在所谓的修宪的门槛比较高，所以说现在台独势力要搞什么各种台独冲撞，搞台独公投、台独修宪等等等，通过各种手段搞的法理台独呢，它这个门槛它迈不过去。那么一旦降低了这个门槛，岛内各种台独势力就会蠢蠢欲动，利用低门槛来进行这个法理台独的尝试。那么到那个时候，就非常容易把台海地区拉向这种灾难的深渊。所以说，国民党有责任去把好这一关，不能给未来的这个各种台独冲撞留下那种机会和可能。另据台媒报道，中国国民党将在下周6举办代表大会，有党代表准备在大会上提案建请国民党中央党部成立反台独工作小组，主张国民党身为100年政党，反对台独是国民党应负起的历史使命。而这个反台独工作小组就由党主席朱立伦担任组长。提案还主张该小组得定期召开工作汇报，及时向民众澄清与说明国民党反台独的坚定立场。深圳卫视注意到，在上月中国国民党主席选举过程中，4位候选人均就坚持9·2共识、反对台独、发展两党关系和两岸关系作出积极表态，表示两岸同胞同属中华民族，要捍卫中华史观，反对台独史观。9月26日，朱立伦在当选中国国民党主席后，给中共中央总书记习近平的复电中也强调，
两岸人民同为炎黄子孙，深盼今后两党在九二共识、反对台独基础上，增进互信融合，加强交流合作，让两岸关系和平发展继续前行，共同造福两岸民众，促进台海和平稳定。国民党成立一个反台独小组，他终于找到了自己的一个正确的工作定位，因为反对台独呢是国民党党纲里面对他的一个基本的要求，而且呢，国民党过去几年之所以这个一泻千里，就是因为他没有坚定的战斗力，特别是在反台独问题上软弱。那么今天就是国民党成立这样一个小组，实际上找到了一个很好的对民进党开展斗争的一个重要的抓手。